看到是中缅边境管理与合作协定执行的情况第十七轮的司局级会晤，28号到29号在北京举行，而双方也一致同意要进一步的加强沟通和信息共享，共同规划好今后的各项工作，不断提升两国边界事务合作水平，并且签署会议纪要。详细来看，是中国外交部边界与海洋事务司的司长洪亮与缅甸外交部政治司司长吴昂哥共同主持，中缅两国的外交、国防、商务、移民等部门和地方政府代表都有参会，双方积极的评价双边关系和近年来协定执行的情况。那么在友好热烈的气氛当中，就维护边界的边界线清晰稳定，还有保障边境地区和平安宁，共促边境地区发展繁荣，营造边境地区良好生态环境，促进边境事务合作机制，提职升级等议题坦诚深入交换意见，就完善会务机制，便利人员往来，打击跨境电诈等合作达成了重要共识，取得积极成果。